各位来到回复图来看看呢，今天全台到北到南呢，这水汽来的比较多，受到西南风水汽影响，现在包括从北到屏东15个县市发布了这个大雨特报，其中雨下最多的，来看看暖色系的地方呢，在嘉义、阿里山以及竹崎呢，这一些地方累计雨量已经突破100毫米，现在还升级，已经是来到了豪雨。未来到礼拜2之前，午后对流呢都容易比较强，甚至礼拜3开始雨有机会来得更剧烈，就因为受到台风影响。台风消息，马上来看看今年第11号的台风杨柳啊，目前呢一路啊就距离台湾大概是来到了1600多公里，未来会这么一路向西。那么过去一整天呢，这个模式都有不断在改变。目前最新的就是它持续的在长胖，而且呢变得越来越强。而过去的路径呢，现在看起来又持续的难修，因此呢，现在啊估计呢在礼拜3跟礼拜4会剧烈的影响到台湾，而且登陆台湾的时间点呢，这个剧烈提高，包含了最快呢，明天有机会从轻度台风再往上增强1级，来到中度台风。而礼拜3呢，有机会呢，这个暴风半径呢就会从宜兰跟花莲目前这个模式呢来登陆台湾。不过呢，现在各国模式呢都还有一些的变数，主要呢就是在北边的这个太平洋高压，也就是呢，当它持续的增强向西，距离台湾大概剩下1000公里的时候，来到礼拜1的下半天，礼拜2的上半天，最关键的就是包含了在这个琉球南方的海面上，因为垂直风切来的比较大，如果一旦呢，像是美国模式认为太平洋高压这个威力减弱，它一路的往北偏的话，如果走这一条路径，经过了这个琉球海沟啊，就有机会让它威力稍稍的减弱，这对台湾来说呢，影响就会比较小。但是如果太平洋高压呢持续的增强，如同欧洲模式认为呢，它走的是比较南方的这一条，它的威力就有可能是持续保持在一个中度台风。那么大概啊是从花莲跟台东这么撞进台湾，并且从西半部的嘉义跟云林这么离开的话，这样子将会导致呢整个东半部以及中南部的山区有剧烈的豪雨以及强风，这对台湾的影响就来得比较大。好，因此要持续来关切。但无论如何呢，气象署认为它接近台湾的陆地呢势在必行，基本上就礼拜3跟礼拜4，也就是呢从今天开始一路到礼拜2，受到刚刚讲的南风跟西南风的影响，水汽又多呢，午后雷阵雨就会来得越来越明显，尤其呢在中南部的部分，嘉义以南甚至有机会大豪雨从这个山区扩展到平地。而颜色最深的重中之重呢，就在礼拜3、礼拜4，就是杨柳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依照目前的路径来看呢，主要首当其冲的宜花东呢，有机会来到呢局部的豪雨，而另外一个部分呢，暖色系的就在中南部的山区，而其他地区呢，就算没有这么严重，包含整个西半部由北到南也都有局部比较大的豪雨。要等到礼拜4的下半天呢，这暴风圈脱离台湾呢，礼拜5、礼拜6残余的水汽还是让全台的降雨几率依旧偏高，午后的热对流还是可能生成。而接下来再来看到啊，未来一整周，简单来说，西南风这水汽来的比较多啊，就是要小心中南部跟西部的山区，午后范围呢雨势会来的比较大。那么其他地方基本上白天的时候还是多云到晴，而天气最差的时间点就是礼拜3跟礼拜4啊。再告诉大家，这台风的影响最快呢，明天它就有机会升格来到中度台风，而礼拜2的上半天就可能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这个时候东半部的海面上就可能出现长浪以及强风，而礼拜2的晚间呢，到傍晚这段时间就可能升级来到了这个陆上台风警报。礼拜3呢，不排除就直接登陆台湾啊，甚至礼拜3还有放台风假的可能。不过这一些变数呢，都还是要看太平洋高压的这个强弱影响，未来还要持续来关心杨柳的路径变化。以上是这一节的准气象。它目前的位置是在关岛的西北方海面，那距离台湾的台北大概是1780公里左右。那目前它的行进方向是往西偏西的方向来行进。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未来此台风的预报路径。那遥远的台风呢，今天早上8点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那未来在1、2天之内呢，它大致上的路径是比较偏西的方向来行进。那这个路径呢，到琉球海面附近这一带的时候呢，目前官方的路径是以比较偏西北西的方向，接近台湾，然后通过台湾之后，到达中国大陆附近这一带的区域。那不过呢，就是此种路径，
它有一定的未来还是有一些不确定性。每天太阳公公都露脸，但是过完周末，全台可能又要全副武装来防台。今天、明天、后天，乃至于到8月13号、14号，它的不确定性分布的散布图会越来越大。气象署预测杨柳台风2种路径，如果太平洋高压弱，台风就会走西北西，且会被路途的垂直风切限制强度；但如果太平洋高压走强，路径就会偏西，台风强度比较高。先到中台，然后很快又降为轻台。那降为轻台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应该已经非常靠近台湾了，所以我认为它靠近台湾的时候应该只是轻台。专家认为，杨柳台风一度会达到中台等级，而各国预测，除了香港路径偏南且会穿过台湾南部，其他各国都是往北走，而日本则是预测台湾北部会成为暴风范围。但无论如何，台风都会带来雨势。10号到12号，全台要防短延迟降雨；13到14号是台风最接近的时间，东北部和西半部可能会有局部大雨，东部山区则是可能达到豪雨等级。15、16号呢，由于台风逐渐的远离了，所以慢慢的水汽也会比较减少。杨柳台风蓄势待发，气象署表示，最快下周2会发布海上警报。专家也提醒，杨柳台风速度不慢，有小钢炮等级的特性，全台都得防大风大雨。三安新闻蔡宇之来自SNG小组台北采访报道。外头天气艳阳高照，不过杨柳台风步步紧逼，气象署指出，未来不排除会发布海警，下周3、4最接近台湾。以目前这条路径来看，而且它的台风强度没有减弱的太明显的话，它有可能在周3、周4的时候，最接近影响台湾。因此周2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它未来是不是有可能会有不排除发布海警的状况。各国模式路径预测也出炉，美国模式预估路径北转，高压会慢慢减弱；欧美模式来看，预估袭台几率高，高压偏强，两者共同点都是变数还很高。它的路径还有不确定性，有可能再偏北一些，或者是稍微偏南一点接近台湾所以不管是偏北远离台湾，或者是偏南接近台湾一点点这部分都还是需要待观察。杨柳台风目前是轻台，是否升格为中台？气象专家林德恩表示，杨柳台风将经过垂直风切较大的海域，强度有望快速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路径甚至可能更为偏北。下周1是台风移动的关键时间。从12号的下半天开始到14号，这个杨柳台风或者它降为热带性低气压的这个扰动会非常靠近我们东北部跟东部地区，要慎防瞬间的强阵风以及间接性的这个阵雨。前气象局长郑明典就在脸书贴出日本周边的海洋热浪图，推估北海道周边海温创下历史新高，台湾反而比较低。不过周末天气炎热，今天西半部可达36度，全台呈现红番薯状态，6县市已经发布高温灯号，提醒民众还是要做好防热伤害的准备。三立新闻徐兆尔、蔡佑贤台北采访报道。